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3月7号。这一期咱们聊一聊特朗普，看看特朗普最近又闹了些什么笑话，挨了多少记耳光。这个不是我说的啊，咱们看媒体报道。纽约时报专栏作家叫弗里德曼，这个很多网友都知道，他写了篇文章，他说特朗普在乌克兰问题上有所隐瞒。每当特朗普总统谈到乌克兰，总会有些不对劲，总有些东西缺失，让人不禁怀疑他到底葫芦里在卖什么药。而他在周二晚上对国会联席会议发表的关于乌克兰的简短讲话也不例外。弗里德曼说，他疯狂夸大了美国对乌克兰的战争努力的贡献，而欧洲盟友贡献却被他轻描淡写。当他谈到战争的人类损失时，他先是哀悼俄罗斯年轻人，然后才是乌克兰年轻人，仿佛他们是一先一后被陨石击中。而他声称自己从弗拉基米尔·普京那里收到了强烈信号，表示普京想要和平，但却没有提供任何可供佐证的细节。这是弗里德曼说的。实际上，普京昨天向媒体发出俄罗斯的特别军事行动计划不变，也就是不达目的不罢休。但是特朗普给这个国会给这个媒体说普京想谈判，给他发出了信号，所以至少表面是相互矛盾的。这个弗里德曼说，在新闻工作中，我学到的一件事是，当你回避一件事物的本质时，通常是有原因的，那就是你在刻意隐瞒某些东西，某种动机，某种意图。如何解释特朗普的这种行为呢？这个弗里德曼说，他要么是自二战以来最顺从敌对势力的西方谈判者，在谈判开始之前就向侵略者做出了让步，要么他实际上更倾向于他和普京的个人友谊，而不是我们的欧洲盟友和勇敢的乌克兰农民民主人士。而现在特朗普的政府行为让许多爱国的美国人感到很不安。他通过切断乌克兰至关重要的美国武器供应，并试图勒索其矿产资源，甚至在俄罗斯还未同意停火之前，就在背后向这个为自由而战的国家捅了一刀。想象一下，如果特朗普试图和一位俄罗斯人，我们暂且称他为弗拉基米尔，做一笔交易，而特朗普带上了他的投资人，如果在谈判开始之前，他的投资人就宣布，唐纳德，你手里没有牌了，我们刚刚冻结了你的信用额度，在你开始洽谈这笔交易之前，你需要抵押你的大楼，再把所有的钱都给我。这是弗里德曼打了个比喻，他说这正是特朗普对泽伦斯基所做的。他说这个故事不对劲的地方太多了，我不知道他会如何结束，但我想知道他从哪儿开始的。他说在捍卫自由这件事上，特朗普总统并不认同他44位前任的价值观。如果这是真的，乌克兰人最终不会接受特朗普的交易，我们的欧洲盟友也不会，只有普京可能会接受。但正如特朗普在他的演讲中所说，为了实现和平，你必须和双方坦诚对话。他指的是普京，但特朗普实际上应该先从我们自己的盟友开始，他们才是完全不理解他的人，而普京却非常清楚他的底细。这是弗里德曼对特朗普的一个评论。特朗普在乌克兰问题上有所隐瞒，至少到目前为止，特朗普是对乌克兰采取了极限施压，由刚开始的外交上面、舆论上面施压，现在已经到了行动，实际行动，比如停止与乌军的这个情报共享，切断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这个就已经是助纣为虐，他已经完全倒向俄罗斯。这些川粉通常会说美国不给乌克兰援助怎么了？这个说的也有道理啊，美国他又不欠乌克兰的，但是你拜登手上批准的、国会同意的，都已经运到波兰、运向乌克兰的武器，他也停掉了，这个就是在帮助俄罗斯。如果你说武器要停掉，你说你节约资金，那你的情报共享，就现在据说特朗普禁止乌军用美国的武器打击俄罗斯的纵深，实际上特朗普已经彻底的，至少目前是倒向了俄罗斯。特朗普总是吹嘘他什么奥巴马给乌克兰的是毯子，他给乌克兰的是标枪。正像弗里德曼所说的，这个特朗普他抹杀了欧洲对乌克兰的援助。在俄罗斯侵略乌克兰之前，实际上英国、法国他们都在帮助乌克兰在训练。在很久以前的节目我也介绍过，如果乌军在2014年以后，也就是明斯克协
协议以后，没有得到英法他们的还有德国的帮助的训练，那么2022年2月24号，他根本就扛不住。特朗普给了乌克兰一些标枪，这个确实是的，但是我看乌克兰人说啊，这些标枪一枚94万美元，这简直是天价啊！这个美国的标枪导弹它是3种价格，一种是美国国内军队用的，这个价格恐怕好像是10几万美元一枚，是北约也就是美国的盟国是一个价格，好像是40万美元。第3种价格就是卖给非盟国的，那乌克兰是不是？但是它不是美国的盟国，盟国指的是北约那些国家，他们采购是40多万美元一枚，那么乌克兰采购的好像是90多万一枚，赚足了钱。当然了，这个价格不一定那么准确，它是有个梯度的，而且乌克兰的价格非常贵，现在成了特朗普他的一大功劳。实际上这简直就是胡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时候，刚开始拜登就说了标枪导弹管够，然后我记得他是要给乌克兰9000枚标枪导弹，你看当时据说啊，俄罗斯的装甲车和坦克是4000多辆，人家按2比1给乌克兰配这个标枪导弹。这个特朗普叫欺软怕硬，色厉内荏。你通过弗里德曼的这个描写，美国人最了解美国人嘛，咱不了解特朗普，但是这个美国的专栏作家弗里德曼，他比我们更了解这个特朗普。特朗普就这个色厉内荏，跪拜强权，他没有什么正义不正义，更谈不上什么道义。那特朗普为什么这么做呢？这背后总有动机，他为什么要这个帮普京？这个德国的《世界报》他有篇评论，他是这么说的啊，他说普京的倒向也是有代价的。他这个评论主要说普京的顾虑，普京他的意图，那么特朗普就抓住这个意图。普京什么意图呢？普京的倒向也是有代价，指普京倒向美国是有代价的，说他并不想成为邻居大国的附庸，那指的就是大国中国，因此愿意站到美国一边。俄罗斯是不可能跟大国穿一条裤子的，反过来大国也不可能跟俄罗斯穿一条裤子，是吧？这个大家都能看明白，只是双方不能撕破脸，这就是地缘政治玄妙之处。互相不拿刀枪对着就已经非常不错了，你还指望2个人绑一块穿一条裤子，那个是不可能的。说普京的胃口远不止于保留在乌克兰的领土收益，阻止乌克兰加入北约，并扶植一个亲俄政权。特朗普已经在这些问题上向普京妥协，然而普京还想阻止欧盟建立自己的防务体系，防止其在美国撤军后与英国和加拿大共同制定全球和地区战略。因此他的目标是分裂欧洲，挑动国家之间、地区之间、族群之间的矛盾，散播仇恨和不信任。所以当法国总统马克龙提出要给欧洲提供核保护伞的时候，俄罗斯的拉夫罗夫立马跳出来，就是你提供核保护伞也不行，对吧？我这也准备揍他，你居然要保护他们。这个世界报说，他说目前匈牙利和斯洛伐克已经几乎成为俄罗斯的卫星国，普京的计划是利用波罗的海国家的俄罗斯少数族裔作为动荡因素。你看看借口就是这个，俄罗斯侵略周边的国家都是这个借口，说那儿有俄罗斯族人受到了迫害。当年俄罗斯人也准备在咱们西北搞这么一出，很多人应该记得，这一次跟乌克兰打仗，卢甘斯克、顿涅茨克，他不就是这个原因吗？也就是说啊，他在周边这个国家利用俄罗斯少数族裔作为动荡因素，随时制造借口进行军事干预，这太容易了，对吧？找个借口拍个小视频，对吧？就说你镇压当地的这个俄罗斯族人，那我就要出兵。在西欧和中欧，他大力支持民族主义政党，比如法国的国民联盟勒庞，奥地利的自由党叫基克尔，英国的改革党，以及德国的什么争取德国复兴党，还有魏德尔啊，那叫什么党派？此外，他还寄希望于欧洲主流政党内部的动摇派，说例如德国基民盟中克雷奇莫派系，也就是默茨的基民盟中也有亲俄的。所以说这欧洲的政党派系非常复杂，普京就会利用这些关系在里面离间、分化、瓦解。还有社民党的左翼人士，他们或出于经济考虑，或以和平为名，亦或出于反美或亲俄的传统，愿意接受欧洲的中立化。这个文章说，当我们熟知西方开始崩塌，西方绑定又意味着什么？这文章说，不得低估俄美和平的吸引力。欧洲要保持独立自主，需要付出血汗、泪水和巨大的财政支出。而如果选择解除武装，欧洲可以获得廉价的俄罗斯化石能源以及美国农产品
品过剩供应。你看默克尔时期就这么干的，俄罗斯能够过上一段好日子，纯粹就是搭上了德国的快车啊。默克尔积极的拉拢俄罗斯融入欧洲，结果啊反被俄罗斯用能源绑架，说作为交换，他们则可以向莫斯科出口豪华汽车和白兰地，向特朗普的马阿拉戈庄园出口奢侈手袋和香槟。这样的欧洲政治上虽已矮化，但仍能保持温吞的舒适感，也就是政治外交上面已经失去了独立自主权，但是小日子过得还是可以的，就这意思。说只要不去挑战莫斯科和华盛顿的宣传体系，它将类似于维也纳会议后支离破碎、被强行和平化的德国，一个新的乡土风情时代即将到来。他说，而1848年的革命之火却难以见到。说在二战最黑暗的日子里，丘吉尔曾告诉英国人民，向西看，阳光依旧明亮。然而如今叫菲利普·罗斯笔下的反乌托邦小说《美国反对美国》情形似乎正变为现实。在那本小说中，美国飞行英雄查尔斯·林白在1940年击败富兰克林·罗斯福当选总统，以和平为口号，随后与纳粹德国达成协议，并发动了一场针对犹太人的迫害和驱逐计划。也就是那个反乌托邦的小说《反对美国》，它里面虚构了美国的一位二战英雄、一战英雄啊，就是击败了罗斯福当选总统。结果这个人他跟希特勒联合，他不是反希特勒，而是跟希特勒联合，那不就正像现在特朗普所做的事吗？以和平为名跟这个普京联合，要瓜分乌克兰。但是德国的《世界报》他说，然而美国反对美国最终认识一个好结局，说罗斯似乎无法想象像美国会真的陷入这样的历史轨迹，但现实中特朗普政府对美国的阴谋、对深层政府的虚假指控、对真相的歪曲，无论是关于乌克兰战争的责任、疫苗的有效性、气候变化还是进化论，却未必会有一个好结局。特朗普希望像普京一样在2029年继续掌权，那么德国会发生什么？在梅尔茨之后，欧洲会迎来1948年那样的春天，还是走向专制复辟？要对此保持乐观实在太难了。这个德国的《世界报》他认为，这个普京的设想对欧洲的这种破坏，以及特朗普为什么要跟普京联手，特朗普也想在2029年继续掌权。现在看特朗普对乌克兰像极了这个二战的时候德国和苏联瓜分波兰，当然这个瓜分现在意义不同，现在就是美俄在瓜分乌克兰，俄罗斯要乌克兰的领土主权，建一个亲俄政府，他占走的领土那都是俄罗斯的，剩下的领土还要建一个亲俄政权，最终直至全部吞并。而特朗普想要得到乌克兰的这个矿产，无论他打着什么旗号，那只不过是个幌子。那特朗普为什么这么做呢？也就是为什么普京会跟特朗普做这样的一个交易？普京手上有什么牌呢？这普京得有筹码，否则特朗普为什么给他这么一大的厚礼，帮他做这么大一事？本质上是特朗普矛头对准大国，他跟拜登的做法不一样，拜登只是不停的筑墙，小院高墙，联合什么欧洲五眼联盟等等，还有日韩，他尽量跟你少接触，咱们要竞争，对你进行科技或者限制。贸易上面仍然延续特朗普的这种贸易战，但是特朗普上台以后，他已经不满足这种做法，他要寻求一种更彻底的。他经济上他的所有的做法，全球贸易战实际上他就是针对大国的，这个都能看出来。为什么这么说呢？你看昨天美国总统特朗普签署对墨西哥和加拿大关税的修正案，这个修正案什么意思呢？是符合美国、墨西哥、加拿大协定的，就美墨加协定产品免征关税，直至4月2日。也就是说，他能给美国、加拿大加关税25%，又推迟到4月2号。你看看，特朗普宣布对这俩国家加关税，那加拿大的特鲁多立马宣布反击，这个墨西哥也宣布反击，没有丝毫让步。特朗普慌了，你看这一耳光挨的是不是丢人现眼呢？他这个推迟已经2次了，也就是说他给人家玩极限施压，人家根本不理他，对吧？你敢加关税，我就马上给你反加回去，看谁怕谁。一看加拿大和墨西哥不投降，立马特朗普自己投降，吐出去的唾沫自己再舔回去。这个加拿大的外交部长说了啊，没人跟你玩这种游戏，要打就打到底，你1个月变一回，没人愿意奉陪。你说特朗普都丢人吗？这个特朗普给大国加了关税，大国也毫不犹豫，这回是实实在在的给他反击回去。大家都知道，我以前我是不支持贸易战的，也就是说我也不太支持这种反击。这叫什么意思？我支持那种象征性的反击，迫于颜面，你给我加关税，我也给你加一点，但是这个不影响贸易，
但是这回我支持要实实在在的反击，而且要打到他的痛处，因为这回你的对手是特朗普。特朗普这种人不涉及道义的，他这种人没有什么道义，也没有什么正义，他纯粹实际上就是流氓和无赖，也没有什么诚信，所以对这种人就应该反击。你越不反击，你越说温良恭俭让，那他只会骑上你的脖子，还要拉屎，就像这个加拿大和墨西哥一样，就给他打回去。那这回大国实实在在的打的就是他的票仓，拿他的农产品下手。你看啊，这个大国驻美国大使馆发的啊，说如果美方真心想解决芬太尼问题，那么同中方平等协商才是正确做法。关于芬太尼，好像中国发了好几次白皮书，已经阐明了这个芬太尼的问题，对吧？不在中方，要联手解决。这个纯粹是特朗普自己解决不了，就是自己拉不出屎，怪地球引力。这个驻美大使馆说啊，如果美国想要战争，不论是关税战、贸易战，还是其他任何类型的战争，我们都准备战斗到底。我为什么支持这一次这么强烈的反击呢？因为这回是针对特朗普的，打击的就是他的票仓，打击他的农产品，一举两得。为什么叫一举两得？你看接下来昨天媒体报道，乌克兰与大国签署协议，扩大乌克兰农产品对华出口清单。大国驻乌克兰大使馆3月7日发布消息，2025年3月6日，马申昆大使会见乌克兰农业政策与食品部部长科瓦列、食品安全与消费者保护署署长卡丘克，双方签了一系列的农产品这个协议。中国从乌克兰进口豌豆、野生水产品，也就是中乌在农业领域要进一步深化合作。中国是全球最大的农业进口国，是乌克兰第一大贸易伙伴国，是乌克兰农产品出口重要方向。这个他的农业部长叫科瓦列说，乌方愿尽快实施2种农产品对华出口，并逐步增加对华农产品出口种类。乌克兰的粮食20%是卖到大国的。你看啊，咱们给美国农产品加关税，实际上会导致咱们的农产品，国内的农产品有缺口，要么就价格涨。这贸易战实际上是消费者吃亏，你加关税，你要从美国进口，这价格就涨了，消费者会承担，那这个会导致咱们粮食啊价格会上涨，无论是饲料还是什么油、玉米、大豆，没有关系啊，咱们从乌克兰进口，对吧？这就相当于把美国的农产品堵在中国之外，那多买乌克兰的吗？你看看，这不就是帮乌克兰吗？从咱们大使，从咱们的外交部长在慕尼黑会议上说，咱们跟乌克兰是战略合作伙伴，而且一再强调，当着记者的面，实际上就是耐人寻味。到凤凰卫视的女记者在哈尔科夫，在乌军前线采访，这是破天荒的，全网发。到这个CCTV 放泽连斯基的这个自己拍的视频，到这个大使，对吧，在两会上接受记者采访，向欧洲喊话，对吧，让欧洲应该调整过去的政策，就是对华这种不友好这种政策，指出啊，俄乌和谈必须乌克兰要参加，欧洲也要参加，对乌克兰同意，对吧，你这和平方案才能是成功的。这个实际上就是大国表态，你美国和俄罗斯你们俩在那捣鼓，想把乌克兰给肢解了，没门，这就是明确的信号，就是告诉普京和特朗普，就你们俩关起门来想肢解乌克兰，没人答应。完了还说了啊，你这事情必须要经过联合国，发挥联合国的作用。那联合国里面英法还有大国，你美俄你才2个，你这一案怎么通得过呢？你想瓜分乌克兰你也做不到。从大国的态度有些微妙的转向，这个大家应该能看到，不是一个事情，是一系列的事情，说明有微妙转向。加上俄罗斯现在高光勤着往大国跑，某种程度上也是来解释，害怕你是吧有什么想法。那是因为普京抱特朗普的大腿还没有抱实，特朗普给他的承诺还没有给到实处，还没有兑现，所以他不想一脚踏空，所以他还要跟大国来解释。等他什么时候把特朗普的腿抱紧了，特朗普真的给他好处了，那普京就脸一变，得帮特朗普干活了。特朗普我刚才说了，他贸易上面他全球加关税，实际上针对的就是大国。因为你想象，大国就是工厂，你所有的产品都从大国往出发，管是半成品还是成品，都是从大国出去，很多至少一半。那这些东西要么流到墨西哥，要么到东盟，对吧？有的到欧洲。我就举个例子，宝马汽车的后视镜全部是大国生产的，你全球你买到的宝马汽车的后视镜都是大国的，那就是大国的供应商跟着宝马汽车进入全球。那现在问题是，特朗普就对你这个宝马汽车加关税，以后会告诉你，因为你上面有大国的零部件，就逼着这些宝马汽车它就不能用大国的零部件。宝马德国的工厂它也用大国的零部件呢，它不光在中国生产的宝马汽车，它在欧洲的其他地方生产的都有大国的零部件。特朗普的最终目的是要打压中国的制造，从根上解决，这
是从经济上，他通过贸易战实际上围堵，最终指向是大国。你看他从2月开始实施了一系列的关税，最终落实的就是大国，剩下的加拿大、墨西哥到现在还在一次又一次的推迟，欧盟还没开始。这是经济上通过贸易战来围堵。第二个，通过贸易路线给你全部掐断。怎么掐断？第一个就是把俄罗斯，现在你跟俄罗斯之间一年要2000亿美元的贸易，现在2400亿，到时候他希望给你掐到只有1000亿，这个让普京去办了。最大的就是中国到欧洲的航线，海上通过马六甲海峡，通过红海、苏伊士运河到欧洲，路上就是你的中欧班列，你通过俄罗斯。这又是俄罗斯，他给你掐断，他可以给你增加阻碍。海上，我昨天看有新闻说，美国要求他的这个盟国要在马六甲海峡要针对大国，当然了，他的名义是打着这个制裁伊朗这个旗号，因为伊朗的石油主要运到大国。你看，实际上他要掐断大国的海上的运输线，这就导致你中欧之间的贸易想卖也卖不掉，因为你东西运不过去啊。他这个里面俄罗斯非常重要，特朗普需要俄罗斯帮他做这个，需要普京，然后普京再在阿富汗，再在巴基斯坦使点坏，中国的瓜达尔港相当于达不到效果，你就用不了了。在这儿搞破坏，那俄罗斯的最擅长，搞建设不行，但是挑起地区斗争。这个局部战争，这些俄罗斯的拿手。你说什么？这巴基斯坦什么俾路支什么解放军，还有阿富汗，俄罗斯的非常深的影响力。这条路上一乱起来，所以一带一路你东西就卖不出去，你都运不出去。你看看巴拿马运河，为什么特朗普要李嘉诚没有办法直接把它卖掉？他为什么一上来第一刀就开下巴拿马运河？格陵兰岛上面有锂矿，对吧？那是中国企业在那开采，他要把格陵兰岛给拿到手。特朗普本来是要欧洲远离大国，但是中欧之间的贸易还是不错的，欧洲在中国的投资也非常多。特朗普一看啊，这欧洲不听话，所以他现在借着乌克兰的事情是在惩罚欧洲，在对付大国这一块，俄罗斯比欧洲更有效更管用，所以他就选择俄罗斯放弃欧洲，就这么简单。这是我对特朗普的判断。特朗普一上台之后，这个胡作非为，这个恶果已经显现，不仅世界局势被他整乱了，美国国内现在也已经非常乱。为什么呢？首先是股市，这个特朗普一上台之后，拿起这个关税大棒到处乱抡，别的国家还没出问题呢，他自己的股市先出问题了。这个标普500连跌3周，本周已经跌了3.6%，把特朗普上台之前他获胜以后涨幅全部跌没了。当然特朗普他不认为是他关税导致的，特朗普说啊，他和他的团队在制定关税政策细节时不会考虑股市的反应，他将近日股市下跌归咎于全球主义者。当被问及推迟加墨关税的决定是否与股市有关时，特朗普表示啊，这一决定与市场无关，还在嘴硬，也就是美国的股市，人家投资人拿脚投票，相当于给特朗普一大嘴巴子，特朗普服了，怂了，赶紧给加墨啊，关税再推迟1个月，说不定到4月2号宣布拉倒吧，别加了。这还没完，50天的或者40多天的马斯克新政宣告结束，或者马斯克变法失败。今天这个媒体报道，政治报援引美国政府消息说啊，美国总统特朗普6日召开内阁会议，明确指定负责政府效率部的马斯克仅有建议权，无权解雇联邦雇员，各部门由你们负责，而非马斯克。他强调啊，马斯克可向各部门提出建议，但无权单方面决定人事或政策调整。特朗普内阁会议首次限制马斯克权力，正式收紧马斯克的职权范围，也就是你政府效率部啊，就是个顾问部，参谋部代长，这放屁都不响，就是你来给人建议就完了，你没有权利让人家干这个干那个，你只能是建议。根据最新指示，政府效率部及其团队将仅发挥顾问作用，而各内阁部长才是最终决策者，负责人员任免、政策制定及执行节奏。马斯克在会议上表示坚决支持特朗普的指示。根据消息人士透露说，马斯克承认政府效率部在执行过程中存在失误，并在本周早些时候向国会议员表达了类似看法。轰轰烈烈的马斯克变法就此宣告失败，这就是一场闹剧。实际上对马斯克变法，我本来持肯定态度，我觉得他对美国的纳税人负责，为美国节约经费，杜绝这种贪污腐败，这是个好事，精简美国的公务员。但是啊，大家也知道，我在后来我发现马斯克的做法，你要值得怀疑，就是他的手段，发动群众斗群众，这个未审先判，没有任何证据，上来先一盆脏水泼过去，这个手法咱们是叫见多不怪，咱们很熟悉。这个结果是什么？马斯克你的出发点是好的，初衷是好的，但是你这么做，实际上结果是恰恰相反，会适得其反，对吧？你程序不
不正义。马斯克指责了那么多什么领社保，对吧？领到300岁的，什么要几千万美金打到谁支付给谁了，到现在没有一个真凭实据，还没有为此抓一个贪污犯。你好歹你抓一个，你说对吧？这个钱到了他账户是他贪污了，到现在都没有。马斯克的变法越来越变味儿，最后变成一个马斯克特朗普给他的粉丝、给他的票仓、给那些铁锈区的人提供情绪价值，就是表演给他们看。你看看多解气，多来劲，让这些美国的公务员官不聊生，逼他们交周报，逼他们自证清白，逼他们辞职。你说那些红脖子、那些什么的美国的铁锈区的人一看解气。我觉得马斯克跟特朗普迟早是要分道扬镳，反目成仇。这特朗普竞选刚成功的时候我就说过，马斯克一定会跟特朗普两个人会成为仇人。当特朗普认为马斯克是个负资产的时候，一定会及时跟马斯克切割，让马斯克来背锅，对吧？特朗普赢2回，让马斯克变法得到铁锈区红脖子的鼓掌欢迎叫好，赢1回。等到美国搞乱了之后，特朗普再拨乱反正，把马斯克斩于马下，对吧？又获得一片掌声，赢2回。这个套路我觉得作为大国人应该非常熟悉，不难理解啊。特朗普赢2回，特朗普所做的一切，如果他说出于道义，出于正义，所谓的自由，所谓的民主，那我们不好说什么。无论他的内政还是外交，无论他对付大国，如果他真的是出于道义，但是他完全是自私自利，我现在感觉他连美国利益都不一定能谈得上，他纯粹属于自己的虚荣心。他跟普京一样，为了自己的那一口鱼子酱，为了个人的虚名，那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支持他，那只能反对他。顾炎武说天下兴亡，匹夫有责，一再解释这个天下指的是道义，这个天下没有道义，那每个韭菜都要倒霉，就是丛林社会，黑暗无比，看不到一点亮光。所以我认为特朗普一定是个小丑，会钉在这个耻辱柱上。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